你见过5层楼高的柴油发动机吗？重量达到2446吨，这个大家伙是用在什么上面的？视频开始之前，大家帮忙点击右下角的关注，谢谢您的支持。你见过最大的发动机有多大？5层楼高，排量2万多升的发动机，你见过吗？这么大的发动机，如果装到你的小摩托上，肯定能原地升天。芬兰一家名为瓦西兰的公司干了一件大事，他们制造出了一台长度为27米、高度为13米的大型柴油发动机，名字叫 RT Flex 96C， 以下我们就简称它为 RT 96C 发动机。RT 96C 发动机是目前世界上最大的发动机，它的大体主要体现在3个方面。首先是吨位大， RT 96C 发动机的总吨位为2446吨，这只是发动机的主体部位，还不带油箱。这么大的发动机主要用在什么上面呢？显然摩托车和小汽车是放不下的。RT 96C 发动机主要是为远洋货轮定制的。这种发动机在动力领域被称为2冲程涡轮增压低速发动机。它的吨位虽然大，但是这款发动机的最高转速却小得可怜。使用这台发动机的螺旋桨叶转速每分钟只有102转，我们的小汽车转速可以完爆它。虽然转速低，但是 RT 96C 发动机的扭力惊人，它配备的螺旋桨重量有131吨，一片桨叶就相当于一个重型卡车的车重。因此，我们可以把 RT 96C 发动机看成一个行动迟缓的大力士。据瓦西兰公司的工作人员介绍，这台发动机可以让400米长的货轮以25节的速度航行。其次是油耗大， RT 96C 发动机总共有14个气缸，这看起来并不多。要知道，我国的老红旗礼宾车的气缸数为12个，只比它少2个。与同类型的发动机相比，14个缸还是挺多的。缸数越多，发动机运行时越稳定，运力输出越平衡。RT 96C 发动机一个缸的排量就有1820升，14个加起来总排量为25400升，排量大，油耗就高。RT 96C 发动机每小时的油耗是15000升，100吨王的大卡车加满油都不够它转3分钟，航行一天需要3100吨重油。很多小伙伴看到这里可能觉得这个发动机油耗实在太高了，估计不会有人买。其实 RT 96C 发动机的油耗在同级别中算是低的了。远洋货轮发动机不会考虑排量的多少，而是100公里航行的燃油使用效率有多高。RT 96C 发动机的马力为108900匹，它的燃油效率在10万匹这个档次上是最高的。懂车的朋友都知道，现在很多汽车的发动机都有涡轮，涡轮增压一般是使用发动机所排出的废气推动桨叶旋转，桨叶会压缩空气，并将这些新鲜的空气送入气缸。不过这个过程对发动机的转速要求非常高，转速达不到，涡轮就带不起来，所以一般的大型低速柴油机不会使用这种增压方式，他们通常使用的是机械增压。这种增压需要浪费一部分动力，同时增加发动机的零件数量和重量。RT 96C 发动机采用的并不是这2种方式。不要看它很笨重，在它的周围分布着各种各样的传感器，智能化程度很高。这种传感器用来采集发动机的运行工况。在 RT 96C 发动机的进气口有一个涡轮，这个涡轮的转动并不是依靠废气的动力，而是依赖外接电动机。外接电动机的电力是用废气发电而来，这样就可以解决发动机转速低带不起来涡轮增压的问题了。虽然这个涡轮并不能使 RT 96C 发动机提高功率，但是它可以增加吸入氧气的量，让发动机运行时气缸内的重油爆燃的更加充分。而且这个涡轮可以调节转速，根据传感器反馈的数据来自动变速。这些辅助装置使得 96C 的燃油效率提升了不少。最后一个就是 RT 96C 发动机上的零件都非常大，一个螺丝的直径就能达到50厘米，采用锻钢加工而成，2个人都抬不动，安装时需要用吊机来辅助。RT 96C 发动机的气缸可以塞得下一头牛，它的进风口可以站2个成年人。RT 96C 发动机算得上是芬兰的小国重器，这款发动机是专门为世界上最大的货轮爱玛马士基号量身定制的。在2006年时，这艘货轮的体量是全球最大的。但是随着船舶动力的发展，巨型柴油机已经显得落伍了。现在很多的货轮都用上了燃气轮机，重型柴油机不论怎么改进热效率都没有燃气轮机高，特别是在恒定速度上，燃气轮机吊打柴油机。同等功率燃气轮机的尺寸与重量也要小很多。芬兰瓦西兰公司现在也在搞转型，像 RT 96C 发动机这样的大型重油低速柴油机，他们以后生产的会越来越少。重型低速柴油机已经是一个夕阳产业，它会逐步被燃气轮机取代。关注球仔，下期给大家带来更精彩的内容。